这家伙想吃奶想疯了吧？这才断奶有3天，你看他在干嘛？这一只呢，可是一个小妹妹哈，人家可不是小弟弟，竟然想吃奶，又打到了这里的主意。哎，你看，这家伙，看到了吗？哎，这小柴犬真是想吃奶想疯了。你看，把我们给委屈的，是不是？同样，他俩都是同一天断奶的，这家伙，啊，就知道吃狗粮。你看，狗碗里面饿了，知道去吃狗粮。这家伙饿了，那就想吃奶。哎呀，还挺矫情，这轻轻的一捏，还不让碰。哎，你看把我们给委屈的，是不是？那这家伙还哼哼唧想吃奶呢，看到了吗？所以说小柴犬断奶都有一个过程，断奶的时候，狗窝里面还得给它点狗粮，饿的时候可以去吃。哎呀，还是这小家伙比较乖。所以说，同样是一个爹妈生的，你看，他俩性格却完全不一样。这家伙就比较调皮一点，是不是？你看，撅的还不让看。来，让大家看看你，让大家看看你丢人不丢人？是不是？去玩去吧。还是这家伙乖，是不是？我们不但乖，而且呢，你看，长得也好看，是不是？行了，你俩在一起玩吧。